谢谢年幼。那接下来麻烦你真的。嗨，大家好。我今天没有准备 PowerPoint， 不过我刚觉得刚刚年幼有一张图很好，我可以借用一下。就是那个什么林宗宏老师那个有一个他分成这个吗？对，三个。好，那我想想看，因为好先讲，就是而且刚刚年幼不是说什么前面老师啊，就是前辈们就是都讲完让他战战兢兢，我想哇塞，你都战战兢兢，那我怎么办？这是场青年宪政论坛，就是那我是不是一个我对我是青年好不好？但是我不是法律背景出身的，然后前面这么多老师里面只有对吴瑞仁老师也是念政治，就是吴瑞仁老师就是学富五居，就是饱览诗书。我公馆大学还没毕业，我想哇，这是 walk don't tell 去。然后，不过其实我要讲的部分是跟年幼讲分享还蛮契合的，因为其实我讲的题目是世代正义嘛。那其实青年世代正义当然不可避免，就是谈永远是谈青年问题。那青年问题其实很多时候也在讲劳动问题，因为如果你是一个青年，大概一出社会通常都是劳方，一出社会就资方，除非你是有过人天赋，例如说。对，那所以这其实是蛮契合的。那好，那我今天题目是世代正义。那我觉得世代正义的话，我觉得对我来说讲得很直观、很简单的说，你讲世代正义，那不如讲说先讲什么是世代不正义好了。那世代不正义，当然前面它的单位是世代。世代不正义就是说，一个世代你害到我，害到另外一个世代。对我来说，这很简单，就是世代不正义。那世代不正义以前比较传统，可能会讲一些说像是环境保护的问题，例如说现在我们破坏环境，以后子孙可能就要活在一个比较差的环境，而且没有办法改变。那或者说所谓活在再留子孙，我们现在花钱花很爽，那接下来以后我们的小孩就只能背着很沉重的债务，然后很痛苦的生活。那但是不过其实。在世代正义，而且是尤其在现在全球自由化浪潮底下，其实是有越来越多的面向可以去讨论。那我觉得其中世代正义，其中我们会很重视的原因有大概，我觉得主要有两个原因。第一个是它通常是牵涉到一个不可逆的问题，就是 what's done is done， 就像刚刚讲的，你前面我们现在决定要做什么事，很多事是未来你没有办法挽回的，像臭氧层破洞就是破了，你很难救回去。那在你。就是借了这么多钱，大家也不可能未来说我不承认这个东西一笔取消，不可能嘛。那另外一个就是它是一个单面向的东西，除了不可逆以外，它还是单面向，就是掌权的世代，那通常我们说上一个世代，它是单方面的对下一个世代产生影响力。那就算等到我们这个世代变成了中间分子，然后开始我们主导这个社会走向以后，我们也很难去。对他们做什么反馈，就是说你以前对我很差，我现在对你很差，所以我们决定对老年人都课比较重的税，这有可能吗？不可能嘛。那我们你把我们产业搞坏了，就是不行，我们就是想三号把你们钱抢过来，就是给我们，这有可能吗？也不可能嘛。所以在我们就面临到很多问题，是说一旦它产生了一个伤害或者一个效果以后，我们就只能承受。所以这为什么说世代？这是一个很痛苦的过程，所以为什么世代正义是我们会很关注的一个点。那其实这张图，我觉得来谈世代正义也蛮适合的。那第一个，首先在全球化这一面，全球化其实就是一个资本主义市场的逻辑嘛。那基本上它强调就是说，我们要让贸易或者让经济发展尽可能自由化，我们尽可能去管制。那其实就是很。且这个其实本质上就是非常资本主义的精神，就是说我就是竞争，然后让大家自己竞争，自己去淘汰，那强者会越来越，那随着我管制越少，一定是强者会越来越强，他会得到越来越多利益，然后那弱者就是不断的在这个过程中去竞争输这样子。但是其实像是在这个过程里面，那其实谁有能力去把运用自己的。能力运用自己的资本去扩大自己的优势，去把对面的东西抢了。当然是已经有资本的人。那已经有资本的人，很显然可能是大公司，可能是富二代，可能是，对，好，反正三号不太会是一个出社会年轻人。那所以在这过程中，其实年轻世代是一个受到随着这个竞争越来越激烈，年轻世代其实相对受到挤压、压迫的一群。而且像是，例如说我们在讲。两岸之间的这个贸易，那其实年轻世代遇到很多问题，也是无可避免受到影响。像是
中国跟台湾经济走得越近，那我们例如说经济学上会讲说这个生产要属价格的均等化，那我一样设厂嘛，而且我在中国在台湾都讲中文啊，我经营成本很没有问题啊，我不需要付出什么额外太多的成本，我可以，我甚至你看现在两岸协商也很方便，我请台干过去帮我管理也可以，当然现在也可能我也可能直接请中国人当管理干部，然后在那边很多生产成本就比台湾更低嘛，那在这个过程中无可避免就是很多的 一方面是很多工作机会流失，然后产业，然后在这些虽然台商台企在中国投资他在获利的同时，但他获利 大部分不会回馈到台湾 本土的社群，或者是说回馈到台湾社会上，那而且除了说这是我们可能讲的资金外移、工作机会外移之外，其实它也是在压缩，它也是在拉低，就是我们台湾的，比如说公司水准。因为其实当两个经济体你越走越近，同质性越高的时候，那你一定是会越来越趋向均质化。那像台湾跟中国这个两个大小差异这么大的经济体，那谁被拉向哪边，很明显。所以为什么说台湾长期以来工资一直是停滞不前的？那其实中国因素占了，我是觉得占了很大的一个因素了。那除非因为我没有必要拉台，随着虽然物价一直涨，但我没有必要拉抬我的这个工资啊，我没有必要把我的劳动成本拉上去啊。为什么？因为我随时很容易，我可以轻易取得更便宜、更简单的劳动的来源啊。甚至现在在喊说哦，本劳外劳这个基本工资脱钩之类的，这都是其中一个面向。那除非到了中国的这个基本工资水准已经开始超越台湾的基本工资水准，这时候我们才会开始被拉上去。不然在这之前，因此我们一直被趋向均质化，那其实就是造成说现在青年贫困、青年劳动的这样的一个困境。那再来是我们讲说财团化，那其实是在这里像我们讲的像，那台湾除了刚刚我们讲的时候，22KD 薪是一个很主要被人诟病的青年遇到的我们这个世代遇到问题。那另外一个大家一直在讲的问题就是高房价问题。那房价问题其实也是这个世代这里一环的表现。那台湾房价会变成今天这样如天高，是有当然有很多政策跟历史上的因素，但是很简单，例如说从税制上来看好了，你房地产的持有在台湾有就是这个公告地价这个制度，本身就是一个非常荒谬的事情。然后我们不管是持有税或交房屋交易税的税率都非常低，持有税你持有一栋房屋的每年需要付出税率上成本，可能比你汽车牌照税更低。那这种情况下。当然房地产会变成一个非常好的操作跟投资的标的。OK, 那就算那很多比较右派的想法说 ,OK, 大家既然觉得这是一个你自己觉得这个有前景，你觉得是一个好的投资标的，你就去投资，你就去赚钱啊，风险自负嘛。那到时候你过度乐观崩盘了，哦，也是你亏钱。听起来很公平 ,No, 为什么不公平？因为谁有办法去，就算我确定房地产是稳赚不赔好的，我真的 for sure, 我只要钱投下去，我一定可以得到比就是我去投资其他标的更好的投资报酬率。那但是我要谁有办法跟着下去玩呢？有钱的人啊，你在座各位有办法马上现在生出来300万、400万投期款吗？有办法马上用现金直接去砸去买一个房地产吗？你有办法买下来然后放着5年，等到增值翻倍以后再卖出去吗？你没有这个资本能力运用空间吗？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在这个炒作的过程中，房价就一直不断的被堆高、被堆高、被堆高。那甚至这是变成一个非常好，对于有资本能力来说，非常快速、便捷、简单的获利方式。所以很多企业主甚至不做企业了，干嘛要动这个？我去开小吃店，我去开餐厅，还要收营业税5%、10%，什么什么？那我去房地产，税率超级低啊，这超赚，甚至是一种就是资产保持的方式。我用这个方法避税，都非常的方便。那但是问题在这过程中，可能，像我们父母世代，可能在房价没这么高的时候，他已经有办法去购物，他已经有办法资产，他有些安身立命之地。但是对于我们现在，对于我们这个青年世代来讲，这个门槛就变得非常的高，所以这个是也变成一个很明显的一个世代的问题。那例如说像少子化好了，少子化这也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因为像劳保目前还占成主，但是公务员跟军人就是这部分的这个保险已经可以预期的是，可能再过十几年、20年，它就要破产。那但是各位就是我们在座，如果未来出去工作，需要不要缴劳保？要。但是我们可能会面临一件事情，就是等到我们要退休、要领回来的时候，劳保早就已经破产了。
这是不是一个时代问题？当然也是啊。但是少子化，但少子化也是因为台湾的经济因素跟劳动条件恶化，这也是有很多很复杂的观点，我这边还不要讲太多。那所以看到我们在台湾，很遗憾的是，我们看到台湾就是有存在非常多世代不正义的现象。那甚至其实今年三月这个318运动、反服贸运动，其实它其中也是有世代正义的这个面向。那一个当然是说，在两岸服贸易协议，它本质上也是一个资本自由化的过贸易自由化的过程。那其实这个就是我刚前面讲到的。那另外一个在政治上的面向上，也是我觉得也是一个很严重的因素，就是我们讲中国因素。那当台湾跟中国在经济上走越来越近，甚至说，因为你的 size 差这么多，那很明显的谁对谁有比较多的影响，这是很明显的事情。那当台湾的经济被纳到这个中国为主的经济体系下面的时候，你在政治上无可避免的会受到影响，你的经济丧失的独立，那你政治上独立的丧失也是必然可以预期的。那这些假如服贸签下去，虽然可能不会是马上立竿见影，三年五年啊，虽然也有可能很快。我们不能 for sure 啊，虽然他们本来一签马上就被同意，但是这一定是一个长远的影响。那最后谁会被这些影响 suffer 到？那很明显也是说我们这个世代。所以，这其实就是在台湾存在的非常多世代正义之间的问题，需要我们去解决，跟我们可能需要去凝聚力量，去想办法把它改善。那既然世代之间的世代正义之间它是一个世代的单位的话，那我们讲青年世代，青年世代要怎么样去可能去改善，或者说我们去扭转这样的现象？那对我来说，我觉得很明显，就是很直接，就是青年世代必须要可以成为一个群体，那不只是一个说我们好像泛称是我们年纪都差不多，然后我们是一个世代，不是，是必须要有一个，必须要能够成为大致上一个。可以有动能，可以有反应，可以去作为的集合体。那或者说，我们更直白一点讲，就是我们去拓展青年世代、青年族群在政治上的影响力，在政治上的力量。那这样要怎么做呢？就是首先，当然必须，像我刚才讲，前面稍微讲的，就是青年内部必须要成为一个，可以反应的一个集合体。当我们这个族群的利益受到迫使的时候，受到迫害的时候，我们必须要可以起来反应，而不是说很松散的，每个人意见都，当然每个人意见都不一样，但是就是例如说像军工比较典型，他们可能很团结，或什么什么族群，他们知道自己的利益受到的威胁的时候，他们会一起站出来捍卫他们权益。例如说我们在讲说性别问题的时候，但是我不确定说台湾的青年族群现在有没有这个意识，说很多问题其实是世代之间的问题。那当然。现在由于跟以前过去不一样，资讯的流通交换都非常方便嘛，例如说网络、脸书、脸书，然后 PPT。那例如说，你看 PPT 虽然相对起来是一个小的东西，但是它就有具有了，它基本上它有一个群体的特性嘛，它会叫乡民，然后乡民大致上有一个同质性，大致上会对一些议题有同样的看法。那但是光是这样是不够的，那这也是为什么说很多社群团体或者很多 NGO 一直在。想要去做，虽然我们已经喊得很腐烂，但是还是一直要去喊说所谓的这个拓展公民意识、公民觉醒。那其实就是希望把这个小众东西它的群众基础扩大。那除了这个之外，我觉得在制度上，因为今天宪政论坛嘛，那在制度上，我觉得还是有两块面向我们可以去关注的。那第一个面向其实就是选举权的问题。那既然要说拓展，青年世代、青年族群在政治上的影响力，我觉得很直接相关。一个就是说，我们在政治上、在选票上可以反映出来什么样的压力，什么样的一个可能会让掌权者或政治人物会关注到说你这个群体，会在意这个群体的投票取向。像是我们都知道，例如说军工教阶级是一个很鲜明的一块族群嘛，那所以很多改革都因为说、我们怕碰他的选票，我怕危害到我的利益，所以我不敢去动他。但是青年族群有没有办法成为这个样子的一个群体呢？那在选举权的部分，那现在的选举权的投票门槛是20岁嘛？但是其实很奇怪，就是18岁就已经在刑法上你要完全对你自己的行为负责。那如果说18岁，我们已经期待他已经可以具有独立思考能力，他可以为自己的行为负责，他杀了人就要。可能就要进去监狱服刑。那为什么他没有办法依照自己的独立
思考来选择他觉得比较优秀的政治人物去投票呢？那这十八岁跟二十岁之间这个 gap 就是我觉得是一个很奇怪的存在。那这是比较消极的面向，在更积极点的面向的话，我觉得其实被选举权的年龄限制也是可以探讨的东西。那在台湾现行的制度规范之下，县市议员、立法委员的被选举年龄是23岁嘛？那26岁是乡镇市长，3岁直辖市长，4岁是总统。那我觉得其中有几个问题我可以探讨。其中第一个是说，我不会说到这样的制度跟民主是违背，但是我觉得它其实以民主精神来说不是那么的理想，因为本来就是我觉得谁比较优秀，我就投他。那他既然得到一个人要一个政治人物，他出来选，他就可以得到大家认可，就让他做啊。那如果今天有一个人，他28岁，我觉得他，但是我觉得他非常优秀，他也或许也有一些，可能他的经历很丰富，他历练很漂亮。我想选他当台北市长，哇，那这个不行，为什么必须要被一个30岁年龄限制绑住？这是第一点。那再第二点说，我觉得，这个区分本身它有一些可疑之处，例如说。好，我们都可以看到，在民意代表的部分，就立委跟县市议员，他的门槛是相对较低，这个门槛年龄嘛，他门槛是需要23岁。那为什么县市议员跟立委，我们会给他一个比较低的门槛，然后给执政的首长就更高的门槛，而且一直高上去呢？如果我们先不论这个门槛的正当性，如果我们觉得说，好，我们对代表说我们对这个职位的重视，好，那。一个立法委员，例如说立法委员，他决定他跟牵涉他的施政表示不是那个他在立法院的表现，他立法院审预算，那也是牵涉到国家的一个走向，国家重大政策变化。那难道这例如说这样的重要性会小于一个乡镇市长吗？那我没有说谁一定比较重要比较厉害，但我觉得说这样的一个划分是有问题的。例如说张庆忠好了，张庆忠哇，这差点他就把福茂搞过去了，福茂就是对台湾影响难道不重大吗？会他对万一福茂真的通过，对台湾的冲击难道会小于一个县市长的施政吗？那我觉得说这样的划分本身就有点奇怪，为什么说民意代表他的重要性一定是小于执政的首长？那再来第三点，我觉得说，在我就要讲说年龄这件事情，为什么如果好你觉得说不同的职位有不同的重要程度，我需要主动去设门槛，但虽然我本来就不太同意主动设门槛这件事情。大家觉得你，假如说好要主动设门槛，那为什么这个门槛的判别标准是年龄 ？Why？ 就是年龄有代表任何事情吗？没有啊，就是可能有人比年纪比较大，但是他不一定就一定更优秀啊。可能有年纪比我小，但他更聪明，书念更多啊。那年龄到底象征什么？我觉得其实就反映出来说，而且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年龄是层层高上去的。那当然，世界上其他国家，例如说美国也有。在选举年龄的限制，比如说众议员25岁，参议员30岁，然后总统35岁，这样好。那可以有，比如说像法国，那不管什么就是23岁，那它是一个一致的标准。那在台湾，你看这个规定非常详细，层层高上去，我觉得其实都反映出来我们受到这个所谓中国传统文化或者说儒家文化的一个影响，就是我们讲辈分，一个封建的秩序，你必须要服从这个社会一个长幼的一个尊卑的一个秩序。而且还是你看，很明显一层一层上去，你要23、26、30，然后40，那年纪越大的就是越高的地位，然后应该越我们要去尊敬他，然后他能力一定越好。但事实上是这样吗？很明显我们知道不是嘛。那这我觉得是说遗留下来的一个我觉得不好的地方。那甚至其实我们在讲说世代这件问题，难道那年龄问题同样反映在上面？难道说一个人年轻，他就一定是年轻世代代表吗？他就一定是跟我们站在同一边，帮我们世代正义发声吗？很多人现在也是打着出来说青年参政，青年的力量，让青年进入政治界去改革什么什么。但是你看他背景，很多可能是二代啊，他的老爸是立委啊，然后他爸爸是地方家族派系啊，例如说严宽恒嘛，严宽恒大家会觉得他是这个青年的力量，就是改革的力量嘛，我想。可能不太，我自己不会啊，不要问大家好。而且尤其现在最明显的是什么？最明显就是台北市长蔡全连胜文，我就要直接讲他，我对连胜文真的超级不爽。连胜文不是啊，你看
这讲到我就有点激动。你看一般人，我们生下来的时候，我爬都还没学会，连手就已经要天上飞了。连家整个你背后的崛起，完全就是一个世代不公不正义的表现。为什么连家可以？为什么？对呀，为什么连家可以到现在这么有钱，几百亿，然后在台北市有不到几万坪的土房地产？那很明显就是他运用他政治上的权力去攫取。把台湾的公众的资源攫取到变成私人家族的利益嘛，这些过程大家去追这个历史，一定是非常的明显。而且说，哎，人家就是透过这样的方式，不断的用政治，然后去政治上的力量去换金钱上的力量，金钱上的力量再换政治上的力量，那更不要提他的背景，他的发迹就已经这个样子了。他那不要说，他会说什么哦，我们家很会投资什么什么，放屁。那你这么会投资，去美国当巴菲特啊？啊，你还在那边台湾那边跟人家辛辛苦苦选市长被骂干什么？就是这实在是太荒谬。然后，那不仅是说他过去他崛起的过程就已经是很不正义，然后充满问题。那他现在尤其连家去中国开始当，从连战2014年败选，他就开始去搞国华论坛，开始去中国当，就是在去中国抢当在台湾的中国代理人，去做两岸之间的掮客。那这两岸之间的这个权贵资本的往来，这又回到我们刚刚开始讲的，也是世代正义去恶化它一环，所以你根本就是这个东西的压迫者，你就是它的恶化的推手。但是他还是标榜着说，哦，我是年轻人，我就是不同的，就是不同的这个声音，不同的力量，是一个比较清新的形象。那这实在太可笑了。然后他啊，我是，那他还拍一支就是广告说。就是一直玩，一直玩，一直玩，一直玩。然后大家应该都看过，看这广告背后潜台词是什么？不仅我，首先第一个，你们没有我有钱，然后我很有钱。然后不仅你们没有我有钱，而且你们还一直只会想到我，你们只会想到说、哦、要去炒房、炒股，你们只会想到说要干嘛。但是我不一样，我很高，我很高尚，就是我已经很有钱，我可以过很爽，但是我要出来服务社会，服务大家。又是放屁，这些事情他哪一个没有做过？然后他从政目的跟动机。或者说他从这可以得到什么好处，这也是很明显。啊，时间过得快，好，跳过，不讲你什么的。好，讲三个。好，反正就是年龄不是不年龄不应该是评断这个世代问题的唯一的一个标准。那好，然后再来，那最后我讲说青年参政，我觉得说青年参政，当然我们可能会期待看到更多的青年去比较积极踊跃的投入政治圈，投入实务界，然后去发挥影响力，可能去在。一些政策上可以有改革，在制度上可以去改变现在一些不公义的情况。但我觉得说青年你要进入政治界的场域，有一个我觉得很重要跟核心的一个关键是说，我觉得不能够是你个人式的散兵游勇、单打独斗的，很满怀理想热情的冲进去，就大家一个一个 one by one 这样。因为现在这个体系、这个结构实在太庞大，你每个人进去。不管我觉得你不管你一开始多有热情多有理想，最后一定是被消磨掉，要么是你在这个过程中就是斗志被消磨殆尽，然后最后放弃说啊，真是时不与我，然后黯然退出；要么就是你被转化，被这个沉沦，成为这其中体系其中的一员。那其实这我觉得一定是需要你作为一个集体，你有办法互相 cover， 你有办法用彼此资源交换分享，你才有可能比较去维系出你作为青年的一个群体一个主体性。那其实你看民党这么多派系，那其实这个意思有点像。但是，我会觉得说现在，当然，就是现在的两大政党它都有很多包袱。那当然看各就是未来想要参与政治事务工作的青年人会怎么想。那我觉得说。那如果是青年要做一个比较独立、比较特别标议出来的一个青年政团、青年政党或青年的群体的话，那他需要经过整合这个过程。那当然，会去未来在青年参政不会是有可能来自各方青年吧，但是不会是就是只有社运团体。但是因为我在社运这一块，所以这边我比较熟，就稍微讲一下。那如果大家有在关注社运界的动态的话，你可以看到个团体分分合合、恩怨情仇、美美嘎嘎。就是，所以这个要整合起来是非常困难，但我觉得这是一件不得不做的事情，就是不然的话，真的是就会各个起步。而且，好，因为青、啊、不好意思再讲，因为讲到这个青年宪政，我这一块还是要跟制度勾一下。就是，那如果假如青年作为要一个政党出来参选的话，会遇到哪些制度上困难？我觉得很直接，就是刚刚严爵老师有讲到，就是选举制度问题。那选举制度现在我觉得存在的非常大的问题。那首先第一个是它的代表性不足，我们单一选区两票制，
我们是用这个病例的，不是联立的。那所谓病例意思就是说，我们不是有那个分区政党票嘛？这样，那联立的是就政党票你投出来，这个你政党拿几趴，最后就是拿全部席次的几趴。那病例就是说分区的部分去分开，但是我们不分区的席次比占的全部席次比例又不够多，所以变成这块比例不够强。那很经典的例子就是2008年立委选举，那次国民党在选票上拿在51-53%，但最后他席次上已经拿到70%。那民进党就是拿30%，选票拿30%，最后只有席次只有20%，就是很明显的一个代表性跟比例的失真。那再来是最后还有这个部分区政党票需要达到5%才能可以成立一个，才会得到这个票的分配，这也对小党来说也是一个非常高的门槛。好，所以如果在对于青年这个世代问题有改变的话，我觉得在制度上，一个是选举权的部分，另外一个就是选举制度需要去被改善。好，以上是我分享。谢谢李总，那我们下半场到这边结束，那我们请总召致辞感谢状。接下来进行的就是问答的时间。